Hello，各位观众老爷们，好久不见啊！这次真的是好久不见啊！随着世界杯开始啊，我这个资深球迷也就天天看球去了，每天这个看到5、6点钟啊，然后睡醒就已经是下午了，甚至是晚上了，然后洗个澡，然后完了之后吃口饭，然后完之后比赛又开始了，然后接着看，这个作息很不健康。然后这个还有一个事儿啊，需要说一下啊。这个世界杯开始之后，朋友圈一堆这个赌球的人啊，还有这个发朋友圈还要炫耀一下啊，什么自己赢钱了啥的。我不知道看我视频的观众老爷们有没有赌球的啊？这个听我在这儿奉劝一句啊，你这个千万别指着靠这玩意儿能这个赚钱啊，这个玩意儿纯是这个不劳而获。你这个咱们哥几个这个断崖之剑都能双 miss 的人，这还能有命这个靠赌博发家致富吗？咱没那运气啊，是不是？而且最可怕的是什么呢？你这个靠赌博赚钱，就相当于是宝可梦里面开金手指。你想，你这个玩游戏，你这个开金手指，你刷99个神奇糖果之后，你还愿意自己劣迹吗？你肯定不愿意了，对不对？赌博同理啊，你靠赌博获利之后啊，你肯定也就不想这个自己这个好好工作了。所以这个赌博，你输赢你都是亏啊！你这个输钱了，你损失的是经济啊；你这个赢钱了，你损失的是价值观啊！这个听我奉劝一句啊，这千万别赌博，这咱好好看球就得了。OK 啊，这各位观众老爷们别嫌我啰嗦啊，我实在是害怕有的这个看我视频的那个观众老爷们指望靠这玩意儿发财，然后完之后陷进去啊。行了啊，咱们话头转回来，继续来这个宝可梦无界随机版的旅途啊。上一期咱们是痛扁了马龙啊，然后解救了闪电鸟。这一期咱们来继续，然后这块跟这个研究人员对话啊，可以拿到一个这个梦特胶囊啊，然后以后可以得改特性用。拿完胶囊之后呢，然后咱们来到右上角啊，这个雷雍宅邸，然后打一下这个传说中第4.5道馆啊。打完之后会给一个 Mega 手环啊，然后这个咱们再配合 Mega 石头，就可以在战斗里面使用 Mega 精灵了。咱们打一下这些训练家啊。这块轻松打赢这几个训练家之后呢，然后往下走啊，特意这个从1层掉下来，然后来到这个雷雍宅邸的地下1层啊，然后可以看到这块有一个这个基格尔德碎片啊，先不着急打这个馆主啊，先把这个基格尔德碎片拿了，然后跟他对话啊，发现这个小姐姐叫马西玛，听名字很像一个坏女人啊。是谁塞满了我的书包？是谁钻进了我的大脑？让我用魔术化来思考，分数是指标，分越高越好。咱们来看看这个马西玛，然后能出现什么东西啊？这个可以看到这个手上还戴了一个 Mega 手环啊。他看他 Mega 哪只精灵？但是我这个随机了啊，他以前可能比如说是一个什么 Mega 老大呀，或者说是一个 Mega 喷火龙啊，他现在随机之后。那万一随到的精灵它没有那个 Mega 形态怎么办啊？这还是个问题啊！这块猴哥一发近身战打过去，哎呀，没秒掉啊！这块主要是猴哥这个换上去，他已经是残血了。这块秃鹰架使出一发这个，哎呀，空气斩直接把我这个猴哥收掉了。哎呀，问题不大，应该在打之前先把这个血补好的呀，这是我的问题。然后后排，然后咱们这块还是切上咱们那个史拉比吧。这块可不是我逆属性大师啊，主要是因为雪拉比我给他学了一招原始之力啊，打这个图腾纳很好打啊。这块，哎，这马西玛怎么第一只就开始他妈吃药啊？我操！没事啊，咱们一发那个原始之力啊，看看，才打过半吗？没事啊，2发原始之力应该能给他收了啊。可以看到啊，2发就，你锁血外挂吧？不是第一发打上去已经见黄了，你第2发怎么顶住的？你正好锁1滴血啊！我没事，这块咱们雪拉比，然后再补一发魔法液啊，然后还可以把这个图灵娜收了啊。这个打过肯定能打过的，但他这个锁1滴血有点太离谱了。咱们看他第2只，他出了一个这个毒剑鞘啊，这个毒剑鞘这个精灵非常强，进化之后呢是叫那个剑盾剑怪啊，剑盾剑怪，然后有一个很牛逼的特性叫战斗切换。比如说别人打我的时候，哎，我切成这个盾牌形态啊，我这个防御力双防种族值，然后完之后急速提升。哎，我打人的时候呢，哎，又切成这个刀剑形态，然后完之后利于我进攻了，这就很过分了啊！就在别的精灵还在考虑怎么从这个努力值啊、这道具，然后以及配招上想办法做到攻防一体的时候，人家剑盾剑怪啊，仅仅用一个特性啊，就把所有事儿给解决明白了。
而且不仅仅是特性好啊，这剑盾剑怪钢加幽灵这个属性抗性也好，这光免疫就免疫3呢，免疫普通、免疫格斗啊，还免疫毒，对不对？所以这个剑盾剑怪是一个很优秀的宝可梦。第3只啊，它派出一个这个王冰冰啊，这按理说它这个拥有 Mega 手环，第3只不应该派出一个能 Mega 的精灵吗？我不知道啊，我们这没玩过原版那个无界，如果弹幕有玩过的，可以告诉我一下，我这个马西马最后原版应该配出一个什么精灵啊？反正这块是被我随机掉了啊，随机到这个多多兵它没有 Mega 形态，它自然就没法 Mega 了，对不对？然后这块咱们雪拉比，然后一发念力，然后把这个多多兵给收掉。收掉这个多多兵之后呢，咱们也就轻松的战胜了这个马西马啊，他给咱们了一个 Mega 手环。然后有了这个 Mega 手环之后呢，然后咱们配合这个 Mega 石头，刚说完他就给咱们了一个奇异青鸟的 Mega 石头了。但是这个真的有人会拿这个 Mega 奇异青鸟当这个队伍核心吗？我印象里面啊，Mega 过奇异青鸟的就一个那个卡洛斯地区那个四天王，就那个老奶奶叫什么来着？叫朵拉塞纳吧，好像啊，她Mega过奇异青鸟，其他人我是真的没什么印象了。话说回来，我这个队伍好像还没有Mega核心呢，后续得抓一个，不然以我现在阵容只能Mega妙蛙花啊。这块儿，哎，哦，这不香克斯吗？哦，他说他也已经打败这个马西马了啊，这个也得到了Mega手环。行，那咱们跟他干一仗啊，咱们看他Mega什么，没准能偷点经验过来。话说回来，要是你们选择Mega的话，会选择什么Mega位啊？要是我的话，我感觉，除了Mega地龙啊，开玩笑啊。大概率会选个那个Mega耿鬼吧，这块咱们猴哥重返啊，直接把他打残，然后后排切上蟾蜍王，然后一发重踏，直接把他这个送回去。宝石海星在前期的话感觉还可以啊，我记得小时候我玩那个赤红的时候，这个小霞的那个压轴精灵好像就是这个宝石海星啊，但是你这3代3、4、10级的话，这肯定就不够看的啊。话说回来，那个赤红的改版好像叫什么激进红吧，是吧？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在弹幕里面告诉我啊。如果我看看，如果想看的人多的话，然后可以在假期啊，然后给大家新开一个坑，然后更一下这个激进红这块儿。咱们那个呱呱泡蛙进化了啊，等它进化成甲贺忍蛙的话，这个力度也是不容小觑啊。同时进化的还有这个妙蛙种子啊，它进化成那个妙蛙草了。哎呦，带这个妙蛙种子实在是因为我这个翻了一遍仓库啊，一个能 Mega 的精灵都没有，只能带它了，实在是没什么办法。这块打赢香克斯之后呢，这个博士族后面啊，这大老远气喘吁吁就过来了。这个香克斯还吐槽，你这么大年纪还能跑那么快？然后博士，然后就送给咱们了一个这个冲浪的这个技能机啊，然后反手也给了香克斯一个，挺好。有这个的话，咱们应该就能渡海了。然后再拿到这个下一个徽章的话，然后就可以渡海了。然后咱们挥手跟这个香克斯跟这个博士道别啊，咱们得赶紧继续啊，去这个阻止这个影护团的邪恶计划。然后这块骑车往下面走啊，然后往上边，然后这块，哎，这不就是马龙吗？马龙怎么瞬移走了？我操，什么意思啊？这个女的看着像一开始的那个女的。什么意思？他要让胡帕召唤出这个闪电鸟吗？平行世界的也行。他真能招出来啊？不是，这样的话，我前面的动作不是一点意义都没有吗？那我这费这么半天劲儿去救闪电鸟干啥呀？我救出一次，人家招一次；我救出一次，人家招一次；我救出这个世界的人招平行世界的，不是？那我这努力全白费了呀！这也太 bug 了，我操！这还救个锤子呀？不是闪电让你自生自灭吧，行不？我操！哎呦我操！气得我肝疼，哪有救一次送一次的呀？唉，这块咱们往前走啊，看这包裹里面留了啥。哎呦我操！身上宝可梦太多还拿不了。行了，这个，哎呦我真气死了。这期就这样吧，然后完了之后咱们过2天啊，然后完之后再更新下一期。OK 啊，各位观众老爷，如果喜欢这期视频的话，还请3连告诉我啊，你们的3连是 UP 主创作的最大动力啊。这个最近外面不太太平啊，这个大家生病的比较多啊，各位观众老爷一定要这个爱惜自己身体啊。这个 UP 主已经是先行感冒了啊，所以这几天都没有直播，各位观众千万别跟我一样啊。OK。
那我会尽我最快的速度更新下一期的啊。这个最近确实条件比较困难啊，这个身体也不太舒服，外面也乱乱的，我这个实在是不敢再跟大家保证什么多久更新了，我只能说尽快吧。有一个观众看，有一个观众爱看，我就继续会更下去啊。OK，那咱们下期再见吧。